好。哈哈，哈哈哈！哦，是啊，哦，吉娃娃，哇！火炬，傻狗！哈哈哈！来吧，火炬，我们有工作要做。来吧，火炬，我们有事做了。机械特工队你好，生日快乐，火炬！哈哈，但我们现在不能再开玩笑了。嗯，火炬，傻狗！这是最紧急的。当你离开路径数时，长颈鹿吊车到了，并且开始吃你剩余的食物。乔尼，你忘了吹灭蜡烛，现在这个地方着火了。看看可怜的动物汽车，长颈鹿吊车惊慌失措，它昏倒了，你一定要快点。对机械特工队来说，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。检查动物手表，动物工具已检查。准备好行动了吗，火炬？救援就要到了，我们快一点儿！是啊，我们走吧。机械特工队在路上，让我们救援这个动物汽车吧！哇！喂？你好。哦，只是我还是……我们怎么才能到达那里？来吧，我们去拯救他吧！这应该有效。啊！耶耶耶！我们无法解决这个问题，我们需要帮助。是时候使用动物手表了。动物手表已激活。动物奖章 ，Go！哈哈。
时间思考，让我们去吧。哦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该怎么办？冲啊！我们离开这里吧！耶！哟，这是一个近的。哎呦！永远在一起，友谊万岁！